Hello， 大家好，今天是4月25号，美股周复盘行情视频，我是阿哲，我们又再次见面啦。昨天美股半导体大涨，英伟达重回5万亿 ，AMD 也大涨了13%。美股今年4月份的行情，相信会让许多人耿耿于怀，也包括阿哲。1个月前，阿哲认为 AMD 会有补缺行情，但是在1个月后发现，原来居然是翻倍行情。那在这种暴涨加速之下，接下来应该怎么操作呢？英伟达是否真的是王者归来呢？我们来到今天的行情图版。那么首先我们还是看到今天的行情目录。今天是市场观察纳斯达克指数第318期的视频。那么阿哲呢会通过以下3个部分依旧呢讲解本期视频美股的盘前观点。我们在第一部分还是要讲到有关指数目前的市场的观察，当下的指数我们应该怎么去看待？在这种指数环境之下，个股又应该执行什么策略我们在指数环境有所明白之后，再去看到个股方面的解析。那么阿财是会看到特斯拉、英伟达、比特币、CoreWeave、谷歌、甲骨文、MSTR、微软、博通、AMD、HOD、APP、SOXL、Circle、Meta、OKO、PLTR、Coin、美光和亚马逊。那么这呢就是今天我们的所有内容。如果您是老同学，那么阿哲希望今天的视频依旧能够对您产生一些帮助。而如果您是位新同学，那么阿哲呢还是有一个视频观看之前的温馨提醒。你会看到我们视频当中的内容会偏多一些，所以视频时长呢也一般会偏长。但阿哲知道不是每一只标的您都感兴趣，所以您也可以通过底下的时间轴，阿哲呢是标记好了每一个标的的时间段落，您可以进行跳转可以快速观看您最想要观看的那一部分内容。希望这个设置能够帮助到您。然后在正式内容开始之前呢，那么阿哲呢有一个事情需要大家去帮一个忙，就是第3部分的个股当中，阿哲准备在近期呢进行一个更换。所以阿哲不知道哪些股票大家是希望阿哲持续更新，你呢依旧希望每期视频看到它的，又有哪些股票你希望阿哲添加进来的，所以大家可以在评论区呢做一个留言。那么阿哲在后续统计之后会进行一个更换，其中一些大家可能多数觉得没有必要分析的个股，然后加入一些可能大家呢都挺想要去阿哲看的每期的一个个股。好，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到今天的第一部分第一部分阿哲先做一个之前观点的一个回顾或者说再次的一个明确一些看法。就是目前我们看到是纳斯达克指数的日线图表。我们第一部分先做一个观点回顾。目前的市场走到这个地方呢，我们在上期是不是讲过，它是一个13次新高的地方，当然目前呢已经是到了15次新高但是不管是13还是15，我们之前有讲过，就是只要到了13次新高已经是一个美股可以说是8-9成波段高点的一个新高次数。也就是说它再往上其实就是一个基本上做多你要去卖出去减仓，那么甚至呢是做空者开始寻找机会去进场的一个地方了。那包括前期的下跌也是如此，只要股价下跌从高点0号 K 线打破一次低点算一次新低，是吧？跌破1的低点算2次新低，这样的技术到最后这个低点的时候，其实也是13次的一个新低。所以价格不管是涨到13次的新高，还是跌到13次的新低，它都容易呢是一个反向动作的产生，而且很多时候这种反向动作是不小的。所以当前的市场走到这里，我们到此处，阿哲的看法依旧是做多者如果还有比较重的仓位，应该减仓，减到半仓以下，甚至呢可能更低。而如果之前就已经把仓位清掉，或者说降到比较低的程度的话，如果我还想要操作不想要观望的话，你也可以做一些空方的对冲行为。而另外的观点是关于汤姆迪马克先生左侧记录当中的另外的一个信号。之前在九转的地方有提醒过，市场呢走到了一个首次的衰跌点的一个参考，但在9转之后，市场呢没有一个明确的下跌，而是继续往后延伸。如果在9转之后的价格走势没有明确的反向行为或衰竭行为，那一般迪马克先生认为它会往13的技术去走。而这个13次技术呢，它和我们所说的新高技术不太一样。目前的市场虽然走到15次新高，但它的一个技术呢仅到了12，也就是说还差一个技术才到13。我们之前也讲过，技术13它的出现的一个几率是比较低的或者说很少产生过13的这种情况。很多时候行情美股市场走到9，它其实就已经有一个明显的回调了。所以13呢在近几年来它只出现过1次、2次、3次、4次加上最近的这一次如果也产生，那么就会是第5次。而目前我们所看的是23年年初到现在的行情也就出现了5次不到的一个酒后13的一个走势。
而这其中前4次啊，它有2次就是一个中期的高点，而有2次呢是在一个牛市当中的横盘阶段。所以只要到了9后13，我们都需要去小心它的走弱的一个可能性。所以在下周它就容易是一个9后13的产生。所以这是目前阿哲重新给大家去讲的一个观点。好，那接下来呢，我们来到第一部分，叫做阴阳交错的一个模型。所有的阴阳交错是市场当中出现变盘的一种可能性的产生。它也是阿哲之前多次分享过的，就只看 K 线的颜色怎么呢去发现变盘。这个技巧呢比较有意思所以我们之前很多次遇到呢会讲一下。那么现在行情其实也出现了。如果您是财生同学，可以把1级变盘这个指标打开打开之后呢，我们会看到图表当中有一些黄色的点点在这个 K 线上，它呢就是1级变盘阴阳交错变盘所产生的位置。那么阿哲给大家去讲一下它所存在和产生的一个条件。它是只看 K 线的一个颜色，就市场当中呢存在2种颜色10日线不算的话，其实就是2种，一种是绿色和红色或者说如果大家手中的软件你调了其他颜色的话，其实就是2种嘛所以一种是阴线颜色，一种是阳线颜色。所以当市场走出一个上涨时，怎么样叫做阴阳交错？就出现今天为绿 K， 第2天为红 K， 而后绿 K 红 K 就这种颜色的交错，它每天都不一样今天的颜色和昨天和明天都不一样。当出现4根 K 线它都有这个规律的时候就是绿红绿红或者说红绿红绿都可以，这种都叫做阴阳交错。好，一旦产生，它是从 K 线3要素当中其中一个叫颜色的要素里面存在一种震荡或者说市场徘徊的一个选择。当这种选择被产生时，就是市场一种变盘的信号。那么这种变盘的一个信号一般会在这种颜色规律被打破时产生。那为什么多2根绿 K 这个变盘点就会出现呢？因为走到这根绿 K 的时候，其实还是一个绿红绿红的一个颜色交错，是它昨天还是一个红 K， 就今天的颜色还是跟昨天不一样的。好，走到这根绿 K 的时候呢，就不是了。这根绿 K 它跟昨天的颜色是一样的，所以它就不属于阴阳交错的一个范围。那么当这种阴阳交错的一个颜色变化被打破时，它就是一个变盘点这个变盘点出现的时候，我们会有2种的判定或者说变盘的一个性质一般就是2种，一种是转折，一种是延续。如果这里是转折，那么之前是上涨，那这里就是高点如果它是延续的话，就容易延续之前的上涨方向那有同学说阿哲你这不是废话吗？这行情不就这么走的？所以我们需要去判定它是一个转折还是一个延续。一般我们也是有2种的一个判定方式一个呢是偏左侧的，就提前的去预判；另外一种是右侧的。左侧的预判呢，一般是根据之前的行情走，因为2种变盘性质它大部分情况下7、8成的概率都是转折比如说前面是上涨的，这个变盘点其实8、9不离10就是一个高点的概率是极大的。市场如果是一个下跌遇到变盘点，就8、9不离10上涨的概率是极大的，就是低点变盘容易产生。所以你会发现大部分情况下的变盘点就是上涨如果遇到变盘就是容易下跌，上涨遇到就容易下跌，下跌遇到容易上涨，上涨遇到容易下跌，这就是8、9不离10。另外的10%到20%的误差就是左侧的一个误差了，就是它可能涨的过程当中它是延续，它不是一个高点而是延续上涨。所以我们有一个右侧的判定方式会偏晚一点，但是呢它大概率情况下不会错。那怎么去看的呢？就是如果出现了一个变盘点我可以呢看一下它后续是究竟有没有出现反向的 K 线。就这里是上涨的，我认为这里是高点变盘没问题，但是最好你给我一根下跌 K 线，我去判断它有下跌 K 线产生了，我再去认为它确实是一个高点。上涨遇到变盘点了，它确实出现了一个下跌的 K 线，破了这个变盘 K 线的低点，是吧？我认为它确实是高点变盘。好，这个低点 K 线出现了我不太确定，因为它没有涨。好，它涨起来，这根 K 线突破了，我才认为前面这里是低点变盘，就它会晚几天确定，但是呢，它会比左侧判定呢，很多时候会更准确一点，但确实会晚一些，是吧？包括这个地方，你就不至于说会踏空因为这个变盘点从反弹的角度看，它容易是高点但如果你延续看呢，它一直是没有出现下跌 K 线，那这里呢，我们就认为它哪怕有可能是高点变盘，你也不至于去卖股票。最近的一个变盘点出现过几次呢？这里有一次，是吧？这里有一次。当是反弹出现的时候，我们就可以左侧判定它是一个变盘高点。右侧的话呢，你可以等待变盘点后出现明确的下跌，是吧？变盘点后确实出现下跌没有出现持续上涨，所以这个地方可以定义为变盘高点这里也是可以定义为变盘高点。
好，目前上涨是吧？它中途也出现了阳阴阳阴啊，阳阳，好，这里也是个变盘点。好，正常的一波反弹到这里，我们可以认为它是高点变盘。这个变盘点阿哲当时呢是没有去提醒大家是一个阴阳交错变盘的，因为这个位置呢不高又不低啊，所以很尴尬。所以当时这里呢，阿哲是想等它跌破之后再去讲阴阳变盘啊，但是这里没有跌破，所以阿哲后续呢就没有去讲这个地方是有一个阴阳交错了。好，那现在的位置呢是可以算是一个时长式新高之后的高位啊，所以这个地方阿哲给它去讲一讲，这里呢有机会下周出现一个变盘点。好，那么前面这个变盘点呢，后续没有出现明显下跌，所以右侧来看呢，它就是一个延续点，它是个续涨点。好，当前它是不是又出现了红 K、绿 K、红 K、绿 K 啊，每天都不一样啊，是吧？所以现在这个地方，周一要怎么产生变盘点？周一是根绿 K 线啊，就是个变盘点了。这周一是绿 K 就变盘，周一如果是红 K 呢，就继续往下看，等到有一根 K 线跟昨天的颜色是相同的，那么那一根就是变盘点。好，那假如周一是一根绿 K 线，我们就可以把那根 K 线呢画一个方框，看它后续会不会跌破。如果跌破，就是右侧确定这里是一个高点变盘，它可以认为是一个右侧的离场信号。这是我们今天所讲到的阴阳交错变盘模型。我们下次如果下期视频出现了变盘点，我们可以再去提醒一下大家。所以这个阴阳交错呢，它也算是一种右侧的离场信号，但它不是唯一一种啊。所以我们今天第二部分依旧再复习一下右侧的离场信号。右侧离场信号也同样的是我们去手中持有个股的同学，比如说今天阿哲呢没有讲到你手中股票，那我怎么知道你的股票能够右侧离场呢？有2-3种是比较简单的一个离场的方式。第一种就是刚我们所讲的阴阳交错可以作为一种变盘点出现之后右侧去看的。还有另外2种，我们来看到现在的图板。好，那我们刚才所讲是一个变盘点，现在我们讲一下另外一种离场的方式，也是可以看 K 线的这种方式比较简单也比较右侧，算是很右侧了我们之前讲过，市场如果出现当边下跌，它的一个规律就是容易什么创新低，而不容易呢收盘比昨天的高点高，所以这是一个弱势的市场所产生的经常性的一种事件，就是今天的收盘价比昨天低点低这种是 K 线上呢比较常见到的，而收盘比昨天高点高，而且是阳线，基本上是很难见到所以当时这一波当边下跌是没有这种 K 线产生，而当它产生的时候就已经是低点了。所以当有一个下跌行情，特别是加速下跌时你如果要去看待哪个地方容易是很右侧的看涨信号你可以呢用一根阳线收盘比昨天高点高来去判定。就如果你真的想要在这种下跌市场去抄底的话，最简单也是最右侧相对保守的一种看法，就是有这种阳线出现。好，那反过来如果你是看到一波当边上涨行情，那我呢怎么去看待它什么时候会滞涨，或者说最右侧最保守的看跌的一个 K 线是什么 K 线呢我们可以看到它的常规的事件就是一个收盘价比昨天高点高，并且大概率是收阳，这是一个 K 线在上涨途中容易产生的一个事件。而它最不容易产生的在加速上涨当中的一个事件是什么？就是收盘价比昨天低点低，而后还是一根阴线。这种情况呢是比较少见到的，从低点到现在以来没有出现过任何一根 K 线的收盘价是比昨天低点低并且是阴线的。你会发现都是收盘价比昨天高点高偶尔可能没有高，但是也是阳线。到目前为止还是没有一根 K 线的收盘价，哪怕是阳线也没有比昨天的低点低，都是没有比昨天的低点低的，都是在昨天的低点之上收盘。所以这是一个强势上涨行情当中所惯有的一个情况。一旦出现你发现收盘价比昨天低点低，而且是阴线的时候，那就是一个特别右侧的加速当中一定要减仓小心的一个信号。像之前的每一次这种加速，我们其实都有讲过这种方案像比较简单算是比较容易去执行的。就当市场出现的时候，是吧？有一个 K 线收盘比昨天低点低的一个 K 线并且是阴线最好那这种情况下呢，其实就是一个风险，比较明确的加速行情的一个风险。只要一出现加速这种连续跳空的行情都可以收盘价呢比昨天低点低，这种就是容易是一种 K 线上我们可以比较好判断的一个风险点。现在也是一样的现在也是加速，现在也是连续跳空所以现在如果出现一根收盘价比昨天低点低的阴线，那么它也是一个右侧的我们说的离场点，在个股上也可以这么去看。这是我们说的第2种。那么第3种呢，我们可以用到的一个离场的方式，可以用到上海趋势图
这个上海区图呢，只要您是阿哲的订阅粉丝同学，您订阅阿哲频道应该都有用过。这个模板呢，是我们在曾经很多次的高点都有用过的一个方案，就是市场如果出现上涨时，而这种上涨如果相对的狂热或者说它容易的产生高点的话，一般上海趋势图当中会有一个黄色 K 线的一个提醒，就只要市场是一个黄色 K 线了，那么这个时候就是一个风险区。黄色 K 线一旦消失，就说明风险呢容易在右侧进行释放而如果这种黄色 K 线它再配合收盘价比昨天低点低的一个信号，那么效果会更好。所以当每次有黄 K 产生、黄 K 消失，并且低点被击穿的时候，或者说反复被击穿的时候，那么这些地方呢都是我们要去相对小心的。那么当前也是一样的，当市场出现黄 K 的时候，那么说明它已经产生一种很强势的行情，只有很强势的行情才会进入到一个黄色 K 线。而当黄 K 出现消失了，那么一般这种地方呢会界定为当前的一个高位，就只要黄 K 消失我们就可以认为它是一个高位，不管是个股还是指数都可以这么去认为。那这个时候我们的右侧一个交易信号呢，就不一定要找一个 K 线比昨天低点低，就只要有 K 线比黄色 K 线的低点低，那就可以了。所以当前按照黄 K 来讲，你已经要做至少一次的卖点，而后续上涨时，它如果没有黄色 K 线，那么就是用下一次的收盘价比昨天低点低作为一个离场的一个信号，做一个卖出信号。我们在后续的个股解析当中都会用到这个上海趋势图给去讲解。反过来，就如果市场下跌时也是一样的，那上海趋势图当中呢有一个另外的信号叫做蓝 K 白 K 这种 K 线呢就是跟黄 K 反过来，只要出现蓝 K 或者说白 K， 那么这些地方就可以认为是一个价格行为上已经超跌，容易产生低点的地方。那么这些地方呢就是我们的买入信号。所以如果出现了黄色 K 线，那么这个地方一般作为买点呢，阿哲是在技术面上是不太建议的，至少从技术面上来看是不太合理的，除非你做的是追涨行情。所以黄 K 产生的位置只有经历过一波有效的调整，那么我们只有在下次呢恢复蓝 K 的地方，我们去做多，阿哲认为是比较安全、比较合理的再次的一个买点。那包括现在也是一样的，目前的黄色 K 线已经消失，已经跌破。好，这个时候虽然股价还往上涨，但是我们考虑的其实都是卖点为主，而只有后续呢市场在调整过程当中出现了蓝色 K 线，亦或者是再次回调出现止跌的时候，我们才会去考虑再次的买进所以这呢也是阿哲结合前期的观点所去明确的目前的指数的一个环境的一个整体的应对的策略。那么以上就是我们的第一部分有关阴阳交错和第二部分右侧离场信号我们的一个整体的梳理。目前的市场在这种强势行情当中，其实可以用这3种方式去做减仓离场，甚至呢在变盘点确定是高点的时候，可以去做空方的一个对冲。在个股解析当中，我们都可以用这3个思路去进行操作都是没有问题的。那么听到这里如果您是我们的老同学，那不要忘记为阿哲视频可以照常点上您宝贵的小红心。如果您的时间相对充裕，也可以呢在底下留下您的评论。当然，如果您是新同学，同样的也可以把您想要去让阿哲分析的股票呢写在评论区当中。那么对于新同学，阿哲也很希望大家在点赞评论的同时，可以点击一下我们视频底下的订阅按钮。在点击订阅之后会显示一个已订阅的图标，那么就说明你已经订阅阿哲频道了。那未来呢，我们可以持续的学习技术分析，以及呢分享这个美股行情的走势解析。如果您想要每期视频阿哲更新的时候您都及时的能够看得到，也可以呢在订阅之后有一个全部铃铛，您都可以点开。点开之后，阿哲在后续每次发视频的时候，您就可以及时的看到阿哲的一个消息了，它会有一个系统通知，那您就不会错过每一期视频。同时，如果您是今天刚刚订阅阿哲同学，阿哲呢是有一些对于新订阅同学的见面礼，很感谢大家首次相见就能够订阅阿哲频道。那首先第一重见面礼呢，就是我们的上海趋势图了。刚才阿哲所展示的，比如说黄 K、蓝 K、白 K 都是我们在上海趋势图当中的其中一个组成部分后续我们也会持续的用这一个指标模板去讲解这个股的解析和告诉大家怎么去使用。所以如果您是订阅了阿哲频道您呢是可以跟朱耀老师去领取这一个上海趋势图的一个使用权限的。现在在视频的右上角有一个弹窗小卡片，您点击对应卡片，找到助教跟他说一下您是新订阅同学，那么想要获取阿哲的这个专属的上海趋势图他就会告诉大家您怎么去订阅之后而后去安装这个指标了，希望它能够帮助到您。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到今天的第3部分，叫做日内的变盘点。
有部分同学呢，可能在日线上的分析啊，并不是很能够去进行操作啊，因为他可能做日内比较多，所以阿哲呢在近期也加入了一些日内的变盘点啊，可能有助于大家在日内的一些观察和分析。就是如果你是有盯盘的习惯，或者说你的交易习惯呢偏向于短周期，那么你可以关注一些我们日内指数的一个高低点变盘。这也是阿哲在每天的盘前广播当中啊，给我们订阅粉丝同学所去分享的一个内容。在每天开盘之前，阿哲会写一份关于行情的一些分析、一些看法，其中有一部分呢就是日内变盘点。我们可以看到最近的变盘点，像4月23号的盘前，阿哲给到3个变盘点是10点、11点15和2点。那么我们来看到实际的行情走势当中，像4月23号，10点呢是一个反弹时遇到的高点变盘。这个呢跟阴阳交错不太一样，是另外一种技术啊，但是它的含义是一样的。变盘点呢，要么走的是转折，要么走的是一个延续。当然大概率基本7、8成的概率都是转折为主。所以如果你发现价格是一个反弹的话，很多时候它是一个高点变盘啊。反弹的时候遇到变盘点是高点变盘，下跌时，特别是加速单边下跌时，低点变盘的概率是绝大部分的。那价格呢，如果是上涨回调，那么在昨天10点半的时候是一个低点变盘，后续价格上涨，而且是当边上涨，所以昨天的2点这个地方是走了一个震荡，那么2点呢是一个高点变盘，所以这是日内的一个变盘点时间。所以如果你是比较喜欢在日内找买点或卖点的话，可以在变盘点附近去寻找同方向的一些交易机会。那么在我们下周的周一，第一个变盘点是21点45分是阿哲这边的时间。如果是美东时间呢，就是开盘的第一根15分钟 K 线所以这是我们下周一所关注的第一个变盘点，大家到时候可以看一下。如果在变盘点之前呢是走出一个下跌，那么下周的第一个 K 线就容易是低点变盘附近，而如果是上涨呢，那么第一个 K 线容易是高点变盘附近所以到时候我们第一根 K 线的位置需要去关注一下它的一个方向。那么这就是我们第3部分关于这个日内变盘点的一个解析，也是对于指数的一个分析。那么接下来我们将来到第2和第3部分。不过在此之前，那么阿哲呢还是想要把订阅粉丝的4重福利给我们的新同学讲一讲。当然如果您是老同学，可以跳过这一部分，直接看到个股解析。那么今天如果您是刚点击阿哲频道的订阅粉丝同学，那么找到助教之后您记得把这一个图片呢或者说您可以直接跟他说要4重福利。刚才所讲的上海趋势图是第1重福利，而后盘前广播我们所讲的盘前的一个点位解析，还有日内变盘点都在广播当中，还有一些个股的解析。其中呢有2个比较关键的，就是每周我们是会对于订阅粉丝同学会开一些内部的体验课程。您如果是订阅了阿哲频道，并且您平时有一些学习时间可以安排的，比如说像香港时间周2到周5早上10点或者说香港时间周2到周5的下午5点，如果这2个时间段您是有时间可以学习的，那么阿哲和阿哲团队呢是有一些关于技术分析还有美股期权的一些实战课程，大家可以安排时间去学习。那么像我们下周会展开叫做趋势转折抓住变盘时刻的一个课程，在美股市场走到目前的一个位置上，我们如何在个股上去做一些交易，如何分析当下的美股行情。在下周的周2到周5，我们依旧会根据到时候的实时行情去分享一些当下市场可以用到的技术分析的一些技术。所以大家如果对技术分析感兴趣都可以呢在点击频道订阅之后点击我们右上角弹窗小卡片当中的助教老师找到助教，可以跟他去报名参与我们的课程以及领取4重福利。当然我们视频底下的评论区置顶评论当中也有一个助教老师的联系方式，这2种方式都可以找到助教。您只要是订阅粉丝都可以去领取这4重福利。好，那么接下来我们来到今天的个股解析。第一只标的呢是特斯拉。特斯拉目前的一个行情走势是跌破了我们之前所讲过的2个支撑的其中一个。我们是不是讲过这个短线支撑如果 381.8 不破的话，市场的走势短线依旧是强势的，那么甚至呢可以往上看到下一个通道的轨迹，是吧？但是目前它已经跌破了虽然跌破的一个力度不算很强，但确实也跌破了。所以跌破之后，短线来讲这个地方再去做多特斯拉其实不算很强了除非它有一个另外的启动信号。等一下我们说到上海趋势图的时候会去讲。另外一点就是短线这个地方得要先规避一下风险另外就是我们中线的支撑是没有破的，中线支撑在 352.42， 这个点只要不破，中期来讲它短线偏弱，但是中线向上的一个力度还是有的。所以接下来呢看到 352.42，
当然，如果这个点都无法撑得住，直接贯穿的话，那基本上这一波反转就结束了啊，或者说它没有机会成为反转，就是一个相对之前高一点的反弹。但从目前的行情走势来讲，特斯拉其实就还是比较拖后腿的，比较弱的。好，我们看到上海趋势图，那么从上海趋势图的一个角度来分析目前的一个股价行情，那特斯拉它也是一个之前这波单边上涨到了一个黄色 K 线的地方，黄色 K 线呢，我们如果发现有多个黄 K 的话，正常我们的防守位就用最高的啊这个黄 K 的一个低点啊，因为它有3个黄 K， 那么3个黄 K 的低点里面找最高的啊作为防守位，如果收阴跌破呢，我们认为它会有一个回调，当然它回调的时候底下的这个飘带啊，它是可以当做一个支撑的。就只要价格是在飘带之上，那么我们就可以认为飘带是一个支撑啊。如果价格在飘带之下啊，并且它是黄色的话，就以压力为主；紫色的话呢，就以支撑为主。所以目前跌破了黄色 K 线往下的第一个空间，其实就是飘带这里。如果在飘带这里能够止跌涨上去，我们所说的这个价格短线的支撑位，那么从短线的角度来讲还是有戏的啊。中线呢就更没问题了。所以当下呢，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飘带能不能撑得住，而后这里启动，那止跌，我们还是可以往上看一下龙门线啊，有被击穿的一个机会，有再次被尝试突破的一个机会，但前提是这里要止跌撑得住。那怎么叫做止跌啊？其实就还是我们刚刚所说的一个判定的方式，要么就是有蓝 K 在这附近出现啊，如果没有蓝 K 的话，我们可以在某些支撑位附近找到收盘比昨天高点高的 K 线啊，是可以的。当然这里有一个小小的一个问题，就是我们这个收盘比昨天高点高的 K 线最好不要是在运线之内啊，因为它当前是一个运线，所以如果真的要找到一个收盘比昨天高点高的 K 线啊，如果昨天是一个运线的话，它最好还是要比之前这一个运线的母线高点高会更好，更有止跌的一个确定性。所以当前这里我们可以做一个运线的判定。那么价格下跌有运线，说明它这里是一个停顿。那么停顿之后能不能走为止跌，就得要母线被突破啊，而后只带上看涨。如果这个地方母线不破，那么这个地方只能说它停了，但不代表止了。那是否止跌就要突破啊？如果是往下跌破，那就顺势继续往下看我们之前的这个中线的支撑啊。所以当下的飘带，我们先看到它的撑压点位，它的下沿是368.261啊，所以这个地方不要破，破了就说明啊它这个支撑没有效了，所以最好是不破，运线上破，那么才能够看到下一个目标是龙门线。我们再看到下一只股票是英伟达，英伟达呢，它一路算是过关涨价，从前方我们所看到的这些影线区间啊，我们说过，影线区间呢都算是一个抛压区，特别是影线之后出现明显下跌的，像前面这一波当边上涨，它其实碰到这些影线区间呢，连一根阴线都没有，是吧？所以我们之前说到英伟达的一个看法，就如果你要去看它下跌，或者说看它有一个明显的波段高点的话，它最好能够把之前的影线区间给跌破啊，跌破之后呢，我们说可以去看一个比较大的回调。但如果连这些地方都不破的话，它还有机会去往上看下一个区间。下一个区间呢，一个是缺口一个呢是这个影线区间。好，那么在昨天呢是出现了一个上涨回调之后再去冲高。好，它冲的地方呢就是这个影线的地方，这个影线的地方在触碰之后，它其实是没有去收盘过掉的而后呢在这里出现一个影线，所以当前的抛压是有的，但存在于日内，所以日线上呢要小心这个地方会不会出现阴线的一个产生。如果有的话，因为它周五是一根强势的阳线，所以这里就容易产生什么晕线，所以一旦有晕线停顿加上前面影线的一个压力，那么这里就容易走震荡，或者说走回落再次的回踩那又不太好。所以这个地方的抛压如果要不强要弱的话，要有这个判定的话，它得要在下周直接就收阳线过去，就跟之前这些地方是一样的那样的话才说明这个地方它不是一个终点而是呢再次的一个行情启动如果这里过不去，那其实往下回落就要看一下它回调力度了，以及前方这些被消化过的一个影线它的一个支撑强度。从上海趋势图的一个角度来看，目前的上涨的一个九转，也就是说九转的第一个消节点其实已经转多线被突破，也就是说 203.71。 那么当一个九转的转多线被突破的时候，它的下一步容易走到13，以及容易走到下一个九转所以目前它只要左侧这一个压力出现回落的时候，不要跌回转多线 203.71， 从左侧技术来讲这个地方就还是有效支撑的所以 203.71 呢，它这个九转之后的一个转多线依旧呢可以算是一个支撑点。
所以从趋势的角度和左侧的角度来讲啊，它这根阳线的出现啊，就延续了一个上涨的可能性。飘带呢也离得比较近，就哪怕这里走的是震荡，它的飘带也会慢慢的比较贴合啊。所以当前的英伟达，只要左侧这个压力后的抛压不强，那基本上呢，后续二次回踩还是突破之后的回踩，那么都可以去继续看到更大的一个空间。好，看到下方的一个支撑是 194.48 啊，这是一个趋势面上的一个支撑。正常紫色飘带出现的时候，我们可以认为它的趋势是稳固的。那么稳固的趋势呢，必须得要每次回踩飘带附近，是不能够有效的跌破。当出现飘带被跌破时，一般容易出现中期的调整啊，所以正常不要出现飘带的破位啊。一旦飘带被有效破位了，就不太好啊。所以它这是首次的转为紫飘带，那么第一次的回踩啊，它后续的一个下跌啊是不要太强的，太强就容易影响这个飘带的形成了。那么以上呢是英伟达的分析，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到比特币。比特币呢目前是还没有出现一个背离修复。我们在上期讲到的以太坊和比特币所产生的顶背离当中，目前以太坊呢还是没有一个新高，比特币呢维持一个新高啊，所以这是两个币种当中，两个关键的币种当中的一个背离。这种背离的产生容易引发市场的一个资金的反向行为，所以它最近产生了一个回调啊，市场呢走的偏弱了一些。而这个地方的一个走势，我们不太希望啊，就它会跌回到这个通道以内啊。如果顶背离发生了，并且顺势跌回到通道以内，那么说明这里是个压力位附近有效的判定，那么它的一个下跌空间是比较大的啊。所以当前呢，这个背离所形成的一个风险多大，可以关注一下。比特币它这一波顶背离引发的下跌是否会跌回到通道之内啊？如果出现下跌破通道啊，就重新跌回通道，反弹不能站上，这种行为呢，它容易干嘛？重新回到之前的运线内啊，它就容易是一个运线的高位压力啊。那么往下的话，哪怕走震荡，它的空间是不是离之前的运线低点也比较远？所以它就不太适合在这个地方继续持续的买入做多。要么就是等待一下它这一次的回落啊，在修复之前，它这个下跌，比特币能不能撑得住啊？这个通道，如果运线的下沿被击穿，那么方向呢就是选择向下啊，所以这个地方要相对关注一下，它不是一个做多的选择区域。那么以上就是关于特斯拉、英伟达和比特币的一个解析。接下来呢，我们来到第三部分。第三部分的第一只标的是 Core 位。我们目前所看的是 Core 位的图表 ，Core 位呢，它是在一波久仰之后，它的转多线在 128.87。如果您是我们今天刚看视频的同学，那这里我再解释一下，就是什么叫转多线呢？就是久转产生之后，假如它是一个左侧的上涨久转，那么我们一般就是看跌的，就是它容易衰竭嘛，容易回调。这个转多线就是意味着，如果你要看它是否能够继续上涨啊，它的压力啊，或者说我做空之后它的一个止损，那么就是这个转多线。如果它不突破转多线，在这里盘整，一般意味着它是要有一波回调，只是这个力度多少我们需要去关注。而如果之后啊，它没有出现下跌阴线，而是往上走，突破 128.87 啊，正常就是说明它要往后延伸，可能会再走出一个九转，以及呢，它可能会走到9后13啊，这个可能性会比较大。而目前的 Core 位就是没有突破转多线啊，而后出现一个反向的一个空方的下跌，所以当前就是属于正常九转确实有衰竭。好，九转衰竭之后，我们如果是紫色飘带的话，那么从右侧的角度，飘带作为支撑啊，那么从9号 K 线的空单到飘带的地方，就是第一个短线的目标。好，所以你要关注一下，在飘带附近它所产生的支撑是否是强劲的。如果是很强势的，那么止跌行为出现，那么就要小心了。目前呢是还没有啊，因为它刚出现不多，2根的收盘价比昨天低点低，是吧？所以它刚是在空方的角度，所以还没有看到一个止跌的 K 线啊，至少日线上呢是没有的。所以飘带的支撑，它的上沿是 109.034 啊，这里看一下能不能有低开高走阳线啊，止跌阳线出现。如果继续下跌，就要看一下龙门线。龙门线是 97.85， 以及呢飘带的下沿是 92.975 啊，这是空方在出现进攻的时候关注的几个支撑位啊，就是飘带上沿、龙门线以及呢飘带的下沿。正常如果是一个多头市场，紫色飘带，那么我们的空方的一个范围最好是以短线为主啊，不要呢看太远，有赚了其实就不错了。除非它是一个黄色飘带，空方趋势下，你如果去看空9号 K 线的话，它大概率是能够破低点的
啊，至少破低点的一个可能性比较大的啊。如果是多方趋势下，破低的概率啊是低很多的，因为指标带在这里嘛，是吧？指标带的一个力度就比较强，就容易出现什么？就容易出现指标带附近就有支撑，然后出现反抗啊。这种情况下，其实做空呢就在多方趋势下就不要看太远，一般标带附近啊有支撑反馈啊就应该开始减仓止盈。我们再看到下只股票是谷歌。谷歌的话呢，我们来看到342.07就是它的一个九转的转多线，也就是说，如果你做空的话，342.07应该是作为止损价格。当然，这里涉及到你是现价还是市价。目前在昨天是342.32，所以理论上来讲，这个地方已经收盘涨上去了，但是它涨的一个力度不算很强啊。不过你可以看一下，它已经到了下一个九转的1号 K 线。啊，也就是说，如果下周收盘价能够涨到342.07，能涨多一点啊，就是收阳线涨上去多一点，这里我们可以认为它会走另外一个1到9的9号 K 线，亦或者是走9后13。当然，9后13它的一个难度不小啊，所以这个呢，我们后续有机会再去跟踪。你可以先跟踪这个9，就是收盘价比4天前高啊，连续9天啊，这是新的一个九转的形成。它在昨天已经产生第一根了，就收盘价已经开始比4天前高了。如果能够站上342.07啊，那么从左侧角度来讲，这个上涨动能会延续到下一个9。好，左侧的压力呢，就是之前的这个压力线344.04啊，也可以作为另外的一个压力。所以当前的谷歌啊，它只是略微站上，还不能算是很有效。这个区间呢是有2个压力区间啊，如果下周快速的又往回跌的话，那么就说明这个转多线是没有突破有效的。好，那就说明它的方向还是要回调一下飘带。那飘带的上沿呢是326.425，所以大家这个逻辑可以去捋一捋。在趋势行情之下，到了九转之后，一般做趋势的话就不要在这里加仓了啊。它突破转多线之后，只能说你可以继续持股，但不代表呢你可以去再次的把之前减的仓位再去加上，因为它只能说空间打开啊，衰竭呢没有衰竭，而后还有上涨动能，但不代表呢就是一个追涨点、加仓点啊，因为这个地方再去买进啊，其实就是追涨了。我们再看到下一只股票是甲骨文。甲骨文的话呢，也是到了一个九转，然后它的一个转多线是195.31啊，所以它目前的一个动作就是到了一个紫色飘带九转之后啊，有一个往回调到飘带一个可能或者说需求，所以它跟扣位是一样的，目前是9之后开始往下调，那调的第一个目标是166.357啊，所以这个地方是第一个目标，它左边的缺口第一个已经补掉了啊，缺口有一定的支撑，再加上飘带离得比较近。所以这里如果出现回调之后的止跌反包阳线，那么你可以作为呢是一个上涨2次回调的加仓买点。而这个买点买入之后啊，我们是期待它能够去往上突破195.31的啊。如果不行，这里依旧是压力，那么就说明这个地方的9还在徘徊震荡，还是一个衰跌点啊。所以这是一个左侧和右侧的一个结合分析。而如果能过去195.31呢，我们才会去往上看到龙纹线207.68啊。如果这个地方不能止跌，往下继续调。那么我们就继续往下看空间，一个呢是飘带的上沿啊，还有这个飘带的下沿啊。我们先看到它的一个上沿是多少？它的上沿是166.357啊，它的下沿是152.124。整体的多方力度是比较强的，因为飘带的比较宽，所以首次回调支撑是大概率是有效的。而后我们来看到下一只股票是 MSTR 啊 ，MSTR 也是一样啊，价格呢走到九转之后呢，我们可以看到的是黄色 K 线消失，但是没有破位。不过在4月22号的周三的时候啊，它第二天是不是走了一个收盘价比昨天低点低的 K 线啊？所以这个地方作为右侧来讲是9之后的一个转空点，再加上它的上方181.49，它是一个什么地方？是一个转多线压力的地方，所以目前没有过回落，所以当前我们认为它有一个回调飘带的一个需要啊，所以飘带和缺口作为第一个空方所看的目标，除非它突破181.49。才能够认为这个地方没有衰竭，而有继续上涨的一个需求。好，至少这里对右侧来讲应该是一个减仓点，而对于右侧的下一次买点啊，正常应该是9后的回落啊，飘带附近看到第一个回调点，目前是151.866，所以转多线啊181.49是作为左侧的一个压力位啊，上方的飘带呢是在突破转多线之后才能去看到的，是207.269。下一只股票我们来看到微软啊，微软这个地方有一个买点，这个买点属于一个右侧的追涨点，就是这个逃顶小人快速被反包，而后下跳的缺口呢再吃掉。目前的微软呢，它是一个左侧
高位信号之后产生了一个横盘震荡，因为它离飘带不远啊，因为它加速之后走的是一个震荡，有一段时间了，离飘带其实这也算是一个调整，上涨的回调呢不一定得要是单边调啊，它走震荡也是可以的。所以现在是一个震荡过程当中呢，出现了一个反包阳线啊，所以这个地方对于右侧来讲可以作为一个回调的一个买点，或者说之前我们所讲的一次买点之后的价格的二次买入啊，作为右侧的买入。当然因为这个右侧买入它所对应的市场环境不算是偏低的回调，所以这个地方的买点对于右侧来讲不算特别好啊，因为市场环境没有配合的一个调整，而且它处于震荡当中不算很强势，所以哪怕右侧买呢，你也要做好准备，就是这个地方买了之后它还往下调，在这附近呢再找第二次的一个右侧加仓点啊，可以这么去考虑。所以这个地方可以作为右侧的接近买点啊，市场呢走了一个震荡反包，而下方的另外一个目标是 404.078， 这是一个正常的回调点啊，而这个地方如果就能够回调启动的话，那说明很强势，那么我们下一个目标将会看到 461.101， 那么这是龙门线的一个价格。那么如果大家手中的股票呢，阿哲今天没有讲到的，您在跟朱老师领取了这个上海区图之后呢，您同样也可以这么去看，只是上海区图里面是没有这个九转的，大家需要自己去叠加一下。如果您目前是点击订阅阿哲了，那么还没有安装这个上海区图的啊，都可以在右上角去找到助教，然后去安装，去激活这个上海区图的模板。那么下一只股票我们来看到 AVGO 博通，像博通这种呢，就我们刚刚所讲的，就是它的龙门线呢是没有往下走的，它呢还是往上走的，而价格的启动呢是在龙门线附近走的一个震荡啊，横盘啊，就跟 MD 有点像，不过没有 MD 那么漂亮。价格走势目前也是到了左高，并且它过了左高啊。我们之前讲过，过左高的股票呢，最好就不要去看它的一个空方了。目前是过左高之后一根阳线啊，并且它之前九转的转多线早就突破了，是吧？酒后转多线第二天就突破了，这种就是往后延续，有机会看到下一个九转，当然目前是还没有的。因为前面第一个九转它还没有结算完毕啊，它还没有出现一根收盘价比4天前低的 K 线啊，所以目前是延续，所以有机会呢看的是什么啊？酒后的13。那么阿哲呢把酒后13调出来一下来看一下，目前的博通其实也到了12号 K 线啊，也就是说它跟指数是同步的。而如果它在左侧出现持上的地方呢，如果出现我们所说的右侧风险点，比如说收盘价比昨天低点低，是吧？就要小心它容易回调飘带 386.312。我们再看到下只股票是 AMD 的话，它在加速的前一天就出现了这个13啊，也就是说它是比很多股票都强势的，因为很多股票目前都还没有到13，它是提前出现了，所以当前的一个环境就是13过后啊的一个误差范围了。因为到了13，它不代表就是绝对的高点，但是13后的行情还出现上涨，特别这种加速上涨的话，其实就已经构成了我们的左侧的风险点，就是它只是一个偏差而已。后面呢，你也可以用右侧去看收盘价啊，比昨天低点低出现的话，可以作为右侧13后的一个卖点。我们也可以看到之前 MD 哪个地方有出现过13的上涨，之前这里有出现过，当时是什么时候啊？应该是这根 K 线，7月25号出现过酒后的13，而后呢，它有延续多涨了3天啊，出现下跌，再反弹，再出现下跌，所以走到13号 K 线之后，它一般呢就属于左侧的风险区间啊，而后右侧你可以用乌云盖顶啊等等的逃点 K 线啊，收盘比昨天低点低啊，也都是可以的啊，去进行一个离场。而后我们再往前看啊，看其他地方有吗？之前这个地方也出现过酒后的13啊，是 AMD。曾经呢，当然它这里九转呢是跌过一次，就当时九转的转多线是在 186.3， 它在九转地方呢先出现过一次回调，而后突破转多线，再走到13，再见到另外一个高点，但是只要到了13附近，后面再涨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把它认为是一个左侧的风险点，它至少要有一波回调啊，才能够继续往上涨的概率是极大的。所以当前也是一样，市场来到了酒后13附近。那么再往上涨，特别是加速上涨，其实左侧呢就直接是作为酒后13的一个卖点，右侧呢就可以等待收盘比昨天低点低，然后再去做卖出。那么 MD 的一个飘带，目前下方是 270.268 啊，这个可以作为关注点，或者说未来的关注点。我们再看到下只股票是 HOOD 啊，是出现了一个黄 K 之后，它没有走到九转啊，所以目前市场如果有股票是没有到九转就回调的，它肯定不是一个上涨强势股啊，算是目前市场比较弱的股票，所以 HOD 呢是偏弱一点的。
价格在上涨途中出现了黄色 K 线破位而后回调，那么目前是调到了一个飘带附近，所以先看一下，它是下跌时遇到飘带，然后走了一个运线，这里如果运线能够破母线，那么我们可以认为它呢是类似于特斯拉那种类型的，就不是很强，但是呢也算回调了一波，价格走势如果破母线，可以作为一个回调的一个买点。那飘带的下沿这里就是运线的支撑点 81.392 啊，不要破，如果破运线母线，再往下就要看到它的下沿了 74.109。我们再看到下只股票是 APP 是不是也没有到九转，就没有到九转就调的？最近市场当中股票是不少的，这种股票都不算是很强，但只要它回调了，就说明它释放过风险，所以有机会呢，后续在市场真要调的时候呢，他们可能是有机会的。所以价格走势一波上涨，黄色 K 线产生了啊，而后价格呢是跌破回调，回调时呢它是有下影线吃到飘带内了，所以这个地方依旧是支撑，但支撑呢它没有反包，就不能确定它是启动点，所以这个地方需要有一个收盘比昨天高点高的 K 线产生，那我们可以认为它是个二次启动的一个买点啊，目前它还没有。那么这里呢就继续等待，我们看一下飘带的下沿，它是多少？是 419.065。而后我们来看到下只股票是半导体3倍做多，那么这一个标的很明显就很强势了，因为它的九转也是很早之前就出现，九转产生之后呢，市场是没有下跌啊，也没有出现黄 K 消失啊，直接呢突破了转多线，那转多线突破就看到13的地方呢，它也没有出现我们要的右侧卖点，所以收盘价比昨天低也低，那么就进入到目前的阶段，就是13过后的误差阶段，也就是说它已经进入到左侧的衰竭信号。这个时候，但凡出现一根收盘价比昨天低点低的 K 线，亦或者是冲高回落 K 线啊，都可以呢作为左侧的一个风险的提示。当下呢依旧是高点抬高，低点抬高，所以从小级别来讲，它依旧是单边走势啊，直到呢有某一天的低点开始被打破的时候，就要小心了。这是9后13后的一个风险提示。而后我们再看到下方的飘带啊，目前是已经比较大的一个乖离，下方的飘带呢，它是在 89.124。我们来再看到下只股票是。我们来看到下只股票是 Circle 的价格在一波下跌九转之后出现了一个反弹，所以这个九转的转空线是 77.80， 如果一波下跌把 77.8 给击穿，那么这里呢将会延续下跌，或者说有更深的一个下跌空间啊。不过目前是还没有跌破的，价格走势走了一波反弹，短线呢是出现了一个回调。而这回调当中，龙门线目前有一点点支撑，但支撑呢还不强，所以这里需要有二次启动信号。我们在上期视频所讲到的一个买点是把这根阴线吃掉啊，因为这里呢是一个震荡了，那么收盘价突破，再加上飘带的支撑啊，以及呢龙门线支撑，那这里呢可以作为二次的买点。第一次九涨之后呢，已经出现了一个左侧的获利信号，就是黄色 K 线的下跌啊，那么这里呢再次突破的话，可以作为短线二次的买入信号。啊，它的突破得要是收盘站上 105.1 啊，这里呢会好一些。那价格的一个底下支撑飘带现在是在 99.6 附近啊，是作为一个支撑点。目前的跌幅不算有效啊，因为它在反复的震荡。我们再看到下只股票是 Meta 的话是走出了一个九转之后啊，没有突破 697.99 的转多线，而是出现了一个黄 K 破位回调。当下回调出现了一个反包站上龙门线，所以这个结构跟刚才所讲的微软有一点像，就没有碰飘带，但是已经止跌反包啊，所以这里可以作为二次的一个买点。买入之后，我们可以看到底下的支撑是 649.386 啊，它可以算是一波价格上涨之后的二次回调。又因为它的龙门线离得比较近啊，所以这个地方如果能够启动有效突破 697.99， 那这里龙门线大概率是突破转为支撑。那后续的趋势它就能够反向了啊！之前的龙门线一直都是形成的压力啊，目前离得比较近啊，只要这个地方的二次回调它能够启动有效，是吧？往上突破 697.88， 那么这个龙门线后续的走势有机会走出向上的一个反转。下一只个股我们来看到 OKO 的话，它是在龙门线下方啊走出了一个上涨，但是没有九转啊，所以不算很强势。价格走势呢，在周五的时候出现冲高回落啊，所以目前这个地方的一个价格表现是不太好的，因为它的缺口有快速的回补跌破，所以这里要看一波回调。价格的一个支撑是 62.325， 这是飘带的一个支撑。
然后我们来看到 PLTR 就更不用说了啊，目前是飘带之下啊，然后它的龙门线也向下，有黄 K 的破位，也没有9涨上涨啊，这里只能说看一个反弹啊，所以作为价格向下的一个动作的话，它是目前阿哲每天所看的标的里面最偏空的一个了吧？啊，价格走势目前又跌破飘带了，所以飘带当下依旧是作为压力有效的一个盘顶啊，整体呢还是一个空方占比较大的优势啊，左侧有大阴，这里有类似关头阴的一个动作啊，价格是黄 K 的破位啊，所以这里是一个反弹高点的概率比较大。我们看一下飘带的上沿压力是144.095啊，所以这里不涨止飘带，那它整体来讲还是偏空的。我们再来看到下只股票是 Coin 的走势啊，也是没有到9涨就回调了，回调过程当中也是黄 K 回落啊，但是它整体是偏震荡，左侧这里作为压力啊，然后飘带呢作为支撑，那么就关注一下这个地方的飘带是否能够守得住啊，这里不要出现明显的下跌破飘带，如果破的话呢，其实就跟 Coin 一样，就是还是偏向于反弹高点。目前的飘带的一个压力，目前飘带的一个支撑在191.313，以及我们看到它的下沿是181.369。当前的回调飘带是没有止跌信号的啊，因为它没有一根收盘价比昨天高点高的 K 线，在这个地方也是一个运线啊，所以如果能够有运线上破，才能够看一个可能性的启动啊，否则的话这里还是延续调整的可能性比较大。我们来看到下一只股票是美光，美光的话目前还没有突破我们之前所讲的9涨的一个转多线，那506.7啊，转多线是还没有突破的，最高呢是达到了506.99啊，所以这个压力依旧是属于左侧9转的一个范畴之内。像之前的地方这些转多线呢，在9转之后没有突破啊，都属于9转衰竭的一个区间啊，是这个区间之内呢，属于空方占优的一个区间，不突破之前，目前这个地方啊依旧空方啊，作为左侧衰竭点，所以它就还是有一个需要啊，不突破转多线，那么往下依旧要看到飘带附近啊，我们来看到上方的一个压力是443.796。我们再看到下只股票是亚马逊，亚马逊它有突破9涨后的一个转多线吗？目前最新的价格是263.99，而后转多线是264.47，还差一些些，所以价格突破之后，我们就认为它有机会走到下一个9转啊，因为目前已经开始在走1、2、3、4啊，已经走到9转的第4根了啊，如果能够收盘突破，那有机会走到下一个9转的地方啊，这个地方如果依旧受压回落，那么就要看到飘带了，飘带的一个支撑点是在243.429。那么以上就是4月25号美股周复盘行情视频，希望对您能够有所帮助。那么更多精彩内容，我们下期再见，拜拜。